路痴的台语，倒一个上侪人讲？哦，路痴哦，吼，上侪人讲的哦，美秀这边是戆路神呐。嘿，戆路神的神就代表讲咱个人嘛，有当时啊看到路路拢戆戆安尼。啊，像我这边遐讲的是戆路啊。诶，甲桥差不多。嘿，因为咱都捌听过一句话嘛，7月半啊，唔知死活，意思就是你安尼戆戆嘛，啊，你即马就是咧路，唔知影要安怎行，变成戆路啊。哦，感觉公路先，公路啊是无？啊，我就想讲淡薄仔硬拗的感觉。哦，你讲像硬拗，对啊，你在讲我硬拗对。歹势，我唔对。你主播都应该做啊。啊，甲我亏钱无？别，路痴的意思就是讲一个人吼袂认路啦。明明这条路行几若摆啊吼，啊，即摆佫叫伊行的时候，啊，伊行到路口，煞唔知要安怎行。啊，咱讲行到路口，怎戆去，怎神去？吼，咱有时讲规个人怎神伫遐是戆伫遐，啊，所以咱讲这吼做戆路神。哦，到路口戆去神去，啊，做戆路神。神去。